给你的时候会给你的。你干啥？不是你不是说让我上车上睡吗？小张，小张睡了吗？啊？小张，你睡觉了吗？没有呢，怎么了二姐？那你先把帐篷打开。好嘞。怎么了二姐？哎呀，你这帐篷咋有潮了唧吧唧的味儿啊？啊，这下雨对呀，这雨下的这么大，你这睡觉冷吗？都得湿了吧里边？还行吧，有那么一点点儿。你不行，咱别在咱这睡了，你真的是那个住个酒店去也花不了多少钱呢。住酒店？哦，你别呢，不至于，我就对付一宿就完事了。对付啥呀？你这万一感冒了咋办呢？实在不想住酒店，上车上睡了吧？不，你上车不太好，我就不上车了，我就在这将就一下就行了嘛。雨下的这么大，你这天咱这特殊情况、特殊对待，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住酒店，要么去车上睡吧。你2选1，那我不去酒店，我还是省个200-300块钱，明天吃点好的吧。那赶紧的吧。行，我行。你看这雨下的多大呀？下这么大了，现在。对呀，我咋说呢？这雨下的老大了。来吧，灯给你吧。你用吧。这雨下的确实有点大。对呀。来，我给你扶着门这。你这灯照着点啊。行，好了。你干啥？不是你不是说让我上车上睡吗？你想啥呢？你想多了吧？前头坐前头，睡前头都中了，前座。行，想多了，我想多了。小张，这灯给你吧。行，好嘞。晚上车上有点冷，这被子你也盖好了，你晚上盖着点。我不用。什么冻感冒了，我会给你盖着吧。行，好吧。反正一下雨，车上反正确实也有点冷。行，盖上都中了。小张，我跟你说睡觉给我老实点啊。行。该给你的时候会给你的行。那你早点睡吧，二姐啊。行，我把灯关了。